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每个人都害怕却又经常遭遇的问题——感冒。是的，没错，感冒。一听到这个词，大家是不是都在担心自己又要打喷嚏、流鼻涕、头昏脑胀？不禁让人想问，感冒到底该吃什么才能好得更快？咳嗽了怎么办？鼻塞怎么办？想知道怎么才能迅速恢复健康，甚至不用担心咖啡也能喝吗？如果你是这些问题的困扰者，那今天的影片你一定不能错过。大家是不是都渴望拥有健康呢？你没听错，今天我们就告诉你如何快速战胜感冒，恢复健康，迎接每一天。你知道吗？有数据显示，感冒每年侵袭了全球数十亿人，而大部分人都并不了解如何通过合理饮食、生活习惯快速战胜感冒。更糟糕的是，如果你处理不当，不仅会让感冒加重，甚至引发并发症，可能连年轻、健康、长寿的梦想都会影响。是的，感冒看似小事，却大大影响我们的生活质量，尤其是在忙碌的工作和生活中，谁不想活力满满，永远不生病？感冒咳嗽吃什么好？首先，咳嗽是感冒中最令人讨厌的症状之一，不管是干咳、湿咳，还是阵发性咳嗽，都会让你忍不住咳。那该吃什么才能缓解咳嗽呢？当然了，我们的目标是让你尽可能少吃药，依靠食疗和日常习惯来帮助自己恢复。蜂蜜水。蜂蜜水对缓解咳嗽非常有效。蜂蜜具有天然的抗菌、抗炎作用，可以帮助润喉，减少喉部的刺激。尤其是晚上睡前喝一杯温热的蜂蜜水，不仅能缓解咳嗽，还能帮助你安然入睡。所以，如果你觉得喉咙干痛不适，不妨试试蜂蜜水，尤其对于干咳有很好的帮助。生姜茶。生姜是很多人治感冒的首选食材，尤其对由寒冷引发的咳嗽有很好的疗效。生姜中含有的姜辣素能有效缓解喉咙痛和咳嗽，还能帮助驱寒。你可以在感冒初期将几片新鲜生姜加入热水中，稍微浸泡一下，喝下去后感觉暖和又舒畅，有助于减轻咳嗽和喉咙的不适。梨子炖冰糖。梨子被认为是天然的止咳润喉食品，尤其适合因干燥或者燥热导致的咳嗽。将梨子去皮切块，与冰糖一起炖煮，能有效清肺润喉，缓解咳嗽症状。冰糖有很好的滋润效果，和梨子一起炖煮，特别适合在喉咙不舒服的情况下食用。试试看，每晚1碗，效果显著。通过这些食疗，你不仅能有效缓解咳嗽，还能给身体补充必要的营养，帮助恢复健康。下面我们说一说感冒鼻塞最快的解决办法。鼻塞让人感觉头昏脑胀，呼吸困难，仿佛随时都要窒息了。睡觉时鼻塞更是让人完全无法入眠，整个人都无精打采。到底有什么快速解决鼻塞的方法呢？别着急，这里有几个简单且有效的小窍门。蒸汽熏蒸。这是最简单有效的方法之一，只需在一个大碗里倒入热水，放在桌子上，然后用毛巾把自己的头和碗盖住，让热气蒸汽渗透到鼻腔。水蒸气能够帮助你清理鼻腔内的阻塞物，使鼻腔湿润，减轻鼻塞症状。记得不必让蒸汽太热，以免烫伤自己。适合在感冒初期或鼻塞特别严重时使用。盐水冲鼻。如果你没有鼻腔清洗器，也可以直接在家里自制盐水，将1/2茶匙盐溶解在1杯温水里，利用专用的小瓶子或滴管轻轻滴入鼻腔中，这样能有效清理鼻腔内的细菌和杂质，帮助恢复正常呼吸。这个方法几乎没有副作用，非常安全。热毛巾敷鼻。用热毛巾敷在鼻子上，可以有效缓解鼻腔的不适感。热敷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帮助缓解鼻塞，并使鼻腔通畅。你可以在早上刚醒来的时候，先用热毛巾敷鼻子一会儿，再清理鼻涕，这样可以大大减轻鼻塞的困扰。这些方法在缓解鼻塞方面非常有效，而且无论是白天还是晚上，都能帮助你迅速恢复呼吸，摆脱鼻塞的困扰。感冒流鼻涕怎么办？流鼻涕这个令人讨厌的症状，往往伴随感冒而来，让你不停擦鼻涕，脏兮兮的纸巾一堆一堆，既麻烦又尴尬。那么流鼻涕了怎么办呢？这里有几招帮助你赶走鼻涕，恢复清新。多喝水。感冒期间，尤其是流鼻涕时，身体的水分会大量流失，所以喝水成为缓解鼻涕的关键。
多喝水不仅能帮助补充流失的水分，还能帮助稀释鼻腔中的分泌物，减轻鼻涕的流出量。记得喝温水，避免冰水刺激身体。2、保持室内湿润。干燥的空气会加剧鼻腔不适，导致鼻涕更多。你可以使用加湿器，或者在房间内放一盆水，增加空气湿度，帮助缓解鼻腔的干燥症状。湿润的空气能减轻鼻塞和流鼻涕症状，让你不再被鼻涕困扰。3、清理鼻腔。保持鼻腔的清洁是减少鼻涕流出的重要方法。你可以定时清理鼻腔，使用盐水冲洗，或者使用温水清洁鼻腔，避免鼻腔内的杂质影响呼吸，保持鼻腔畅通，流鼻涕的情况自然会好转。这些方法能够帮助你缓解流鼻涕的症状，让你不再感到困扰。感冒了怎么快速好起来？感冒虽然是一种常见的病症，但如果处理不当，往往会加重病情，甚至拖得更久。那么在感冒期间，如何才能快速恢复健康呢？关键就在于以下几点。1、保证充足的睡眠。感冒时，身体的免疫系统正在与病毒做斗争，保证充足的睡眠能帮助免疫系统恢复，增加抗病毒的能力。每天晚上至少8小时的深度睡眠能帮助你早日战胜感冒。2、清淡饮食。感冒期间，身体消化系统的负担会加重，所以避免油腻、辛辣的食物，选择易消化的清淡食物，如粥、汤、蔬菜和水果等。多吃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，帮助增强免疫力，加速恢复。3、及时就医。如果感冒症状严重或持续多日没有好转，务必及时就医，尤其是发烧、高热、剧烈咳嗽等症状，可能需要药物干预，不要拖延，及时治疗才能避免感冒转为更严重的疾病。感冒可以喝咖啡吗？很多人在感冒期间会有一个疑问：感冒了可以喝咖啡吗？答案其实是可以，但需要适量。1、咖啡因的刺激作用。咖啡中的咖啡因会刺激神经系统，帮助提神。不过感冒时，如果你伴随有喉咙痛或者咳嗽，咖啡因可能会刺激喉部，导致症状加重。因此，如果你有咳嗽和喉痛，最好避免喝咖啡。2、利尿作用。咖啡有明显的利尿作用，容易让你排尿多。如果你已经因为感冒流失了很多水分，再喝咖啡可能会加剧脱水的症状。所以，如果感冒时实在要喝咖啡，一定要补充足够的水分。3、适量饮用。如果你没有严重的喉痛或者咳嗽，偶尔喝一杯咖啡是没有问题的。最好选择低咖啡因的咖啡，避免摄入过多刺激物。感冒虽然是生活中常见的小病症，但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如果处理不当，可能会引发其他健康问题。所以，当你感冒时，记得采取正确的食疗和生活习惯，帮助身体早日恢复。希望今天的这些方法能帮到你，快速战胜感冒，恢复健康。如果你觉得有帮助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哦。你还有什么抗感冒的小窍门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。爱你哟！